孔雪儿这出场也太 A 了吧。这个夏天颜值超高的校园剧来了，可是我也想考上北大。有点担心只有了下课了吗？那我看起来不能上吗？夏天真的是闷的可以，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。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这是我家开的店，你说管管我的事啊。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，好像吃了夹心巧克力。当我偷偷看你，当我偷偷的想着你，这代表咱俩谈恋爱了吗？这代表我不喜欢你吗？有点担心只有了下课铃，已经约好在床上等你。对不起，夏天真的是闷的可以。更年期日，还不是你想出去玩吗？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慢了，指甲油了，你们也太奢侈了吧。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，好像吃了夹心巧克力。当我偷偷看你，我就是咱们高一十五班的班主任。像是深奥的问题，我们的爱情是丘比特安排。